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娱乐明星，今天为你带来精彩视频。狱中的宋哲熬不住了，称要见马蓉，却不知道离婚多年的马蓉狼狈不堪，多次纠缠王宝强复合。黄渤拍完《泰囧》以后受访，提到王宝强时说了一句话，那是我们普通人根本看不到的一面，和我们认为的王宝强大相径庭。这次拍戏我才知道，王宝强根本不是我们认识中的傻根，那么纯洁、善良、那么简单，他太贼了，你知道吗？王宝强完全知道怎么用自己那种无辜的眼神，跟看起来很单纯、很善良的一面，他会特别无辜地展现在观众面前，观众会特别心疼他，所以他观众缘好。虽然经历了和心机女马蓉的离婚风波，但是仍能做到伤敌一千，自己毫发无损。傻根到底傻不傻？看看他的成名之路就知道了。1982年，王宝强出生于台北邢台一个普通的农村家庭，上面还有两个姐姐。因为家庭贫困，家里的孩子都没怎么上过学，早早的在家里做农活帮忙。宝强小小年纪就要去放羊，但他和所有小男孩一样，心里有一个武侠梦，总是幻想着自己有高超的武艺，打遍天下无敌手。而现实却恰恰相反，因为太老实，宝强在村里总是被欺负，人家推他一把他都不敢还手，回家以后才偷偷的哭。有一次村里放电影，宝强也搬着小板凳去看了，那部电影叫《少林寺》，宝强深深的着迷了，从此在武侠梦里又多了一个演员梦。每次放羊回来，经过村口的小卖部，他都得停下来看一会儿那个黑白电视，觉得电视里的人神气无比，如果有一天自己也能上电视就好了，那全村人就都能看到了，就没人会瞧不起他了。看他对武术那么着迷，8岁时父母就把他送去了少林寺做俗家弟子，这一待就是6年，只有过年才能回家。15岁初到北京时，他只能住在简陋潮湿的地下室里，因为太潮湿，身上经常起疹子，没有钱去买药，就忍着疼自己用针挑破。去当武行群演，人家也看不上，只有大场面才会让他站在最后面凑数。因为个子矮，长得也不好看，连剧组都欺负他，给别人20只给他15，很多人都坚持不住了，收拾行李回家或者去找别的工作了。王宝强却一根筋，就是要演戏，同行都说别傻了，就你这长相谁要找你演戏啊？没想到机会还真让王宝强等来了。他16岁时遇上了李阳导演来为盲井选角，其中一个农村小伙的角色需要找一个农村来的演员，他身上要有那种最原始的农村人的憨厚感。在1000个北漂中，李阳一眼就看中了王宝强，这憨傻的眼神和看见导演时紧张不自然的样子就是他要找的。这部电影让初出茅庐的王宝强拿下了国内外3个大奖，金马奖最佳新人、法国杜威尔电影节最佳男主演奖以及曼谷国际电影节最佳男演员奖。讽刺的是，所有人都以为王宝强是演技高超，才能把人物塑造得如此栩栩如生，而王宝强只是演出了真实的自己和真实的感受而已，就已经超过了那些每天研究演技的人。21岁获奖后，王宝强就被冯小刚看中了。其实与其说是这些导演们选中了王宝强，倒不如说是时代选中了他。在这之前的导演和影视作品都是英雄主义，为英雄立传拍电影，那个时候是轮不到王宝强这些草根演员的。而到了第5代导演，他们更倾向于为小人物立传，尤其是底层的草根形象，他们的故事最容易引发人性的思考与探讨，也更容易触动观众。天下无贼爆火之后，很多人都判断王宝强火不了多久，就像徐峥说的，有一些原生态的演员只能用一次，因为他并不是演，他就是他自己。就像《我和我的祖国》里和葛优对戏的那个四川小男孩，他不会演戏，他就是演他自己，但是拍完后连葛大爷都夸他演得好，特别自然真实，这样的演员就用不了第2次，你让他演别的就不行了。可是徐峥又说了，王宝强是个奇迹，他可以用100次，
红了以后，片约纷至沓来，都是商业片，找他去客串，都是和傻傻、傻根很相似的角色，几天就可以给他许多钱。但是王宝强想了想，全都拒绝了。果然，他等来了更适合他的角色《士兵突击》徐三多，这部剧也是一波三折，差点没有电视台要。因为这是一部纯军旅剧，既没有爱情故事，也没有狗血剧情，演员颜值又一般，谁愿意看呀？2006年拍完后，2007年才有电视台愿意播出。没想到一经播出后，收视率一路领先，豆瓣评分9.3，创造了现象级的神话。不抛弃、不放弃的憨头许三多，战友之间真挚的感情，让无数男人心中的热血爆棚，人人都想成为许三多。王宝强这次是真的红了，踏踏实实的红了，登上春晚，发行单曲，还推出了自己的自传。王宝强虽然红了，但是本性里的质朴仍然没有变，他从来没有因为红而骄傲，也没有因此觉得自己高人一等。在追求马蓉时，他仍然很自卑，觉得自己配不上这个美丽的女孩，但没想到马蓉很快就答应了他，还要跟他结婚，这让王宝强受宠若惊，完全不知道自己已经陷入了一个巨大的阴谋中。他们结婚后没多久，马蓉就介入了他的事业中，还把之前追求他的宋哲招来做王宝强的经纪人，王宝强彻底成了他们赚钱的工具。宋哲给王宝强接了很多他并不想接的影片，当王宝强想拒绝时，马蓉就在他耳边吹枕边风，逼着他去演。深爱妻子的他只好答应了。而更让王宝强郁闷的是，宋哲和马蓉还给他接下很多综艺节目，《奔跑吧兄弟》、《爸爸去哪儿》、《真正男子汉》等。2016年8月14日凌晨，王宝强突然发布离婚声明。声明中控诉了马蓉和宋哲偷情而且转移财产的罪行，从此拉开了他和马蓉时近2年的离婚大战。马蓉这个蠢女人，8年的婚姻她一点都不了解自己的丈夫，以为他又傻又好骗，自作聪明的把王宝强告上了法庭，还闹得天翻地覆。而王宝强四两拨千斤，低调地找律师准备证据。你说他傻吗？当然不是，他只是老实本分、恪尽职守，这在娱乐圈里看起来有点傻，但却是大智若愚的最高级智慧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更多精彩资讯尽在娱乐明星，敬请关注。